一年一摆的台北上海双城论坛，今年呢是轮到台北市来主办。市政府宣布，这场论坛会伫个12月17来举办，主题是智慧治理，影响未来。上海市政府访问团是由因的副市长花园带队来参加。双城论坛，轮到由台北市来主办。那今年确定会在12月17号来办理。就我们目前掌握的名单了解，名单也都报给中央，是这个华园副市长。待的天数，我们17号是论坛本身，那组团16号会到，那我们来做相关的规划。市政府强调，会以对等、尊严、善意、互惠的原则，甲上海市来进行城市的交流。青年局局长殷伟也表示讲，除了论坛以外，也会安排一寡座谈，包括交通、河川，也有人文城市等等。双方呢是会来签台北市甲上海市推动智慧医疗合作备忘录，也有台北市立动物园甲上海动物园细只鸟禽物种交流甲保育的合作备忘录。